人生如戏，是戏如人生。最后一个仇人我找到了，我想找个好日子就娶你过门了。听说武生和花旦不能苟且啊，我还盼着跟你唱一出。原来跟你师父有奸情。我老在想昨天晚上。我知道你喜欢那小子。别说婊子无情戏子义，你倒是有情有义。那是勾引我师哥。我跟你师哥什么事儿都没有。他比我聪明，他知道你心里真有那老匹夫。你勾引我呀。